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杨洋最新美照曝光，海边动态藏何玄机？近日，杨洋于5月9日13:02分在微博分享了一组海边美照，配文简洁的 “say 海”，外加生活有新意话题。这看似简单的动态，却迅速吸引了粉丝与网友的目光。究竟这组照片有何魅力？杨洋此举又传递出怎样的情绪？让我们一同深入探究。1. 杨洋海边美照，简约而不简单。画面中，杨洋身着白色上衣，搭配醒目红围巾，在海边展现多样姿态，时而双手比耶，青春活力；时而双臂伸展，拥抱自然；时而静静伫立，眼神深邃。背景是波光粼粼的海面与隐约的城市轮廓，整体氛围宁静而美好。照片色调柔和，构图精致，每一张都似精心雕琢的画面，传递出一种悠然自得的生活态度。杨洋的造型简约却不失时尚感，红围巾成为亮点，与白色上衣形成鲜明对比，既凸显个性，又与海边景色相得益彰。这组照片没有过多华丽的装饰，却以最本真的方式展现了杨洋与海的融合，给人以视觉上的享受与心灵的宁静。2. 粉丝热情回应，爱意满满。动态发布后，评论区迅速沸腾，15万条评论中满是粉丝的喜爱与赞美。杨洋也太帅了，这组照片绝了！哥哥在海边好惬意，爱了爱了！这组图氛围感拉满，杨洋 hits， 诸如此类的评论数不胜数。粉丝们不仅被杨洋的颜值吸引，更感受到他在照片中传递出的对生活的热爱。大家纷纷点赞、转发，100万加的转发量与42.5万的点赞数，足见这组照片的受欢迎程度。还有粉丝细心解读杨洋的配文 “say 海”。认为这是他与粉丝分享生活中的小确幸，是一种温馨的互动。这种热情的回应不仅展现了粉丝对杨洋的支持，更体现了杨洋与粉丝之间紧密的情感联系。3. 深度解读杨洋的海之寓意。杨洋此次分享海边美照，或许不仅仅是为了展示生活片段，海在文化与情感层面常常象征着广阔、自由与包容。杨洋在海边的姿态，双臂伸展，似在拥抱大海，也似在拥抱生活中的一切美好。结合话题生活有新意，不难推测，他是在传递一种生活理念，即使在忙碌的工作中，也要留意生活中的星星点点的意趣，保持对生活的热爱与期待。回顾杨洋以往的作品，虽未明确与海有特别紧密的关联，但他在演艺生涯中不断挑战自我，拓展戏路，如同大海般包容万象，追求更广阔的发展空间。此次海边美照，或许也是他内心对自由、对美好未来的一种向往与表达。杨洋的这组海边美照，以简洁的方式引发了众多关注与解读。它不仅是一次视觉盛宴，更是一次情感的传递。通过照片，我们看到了杨洋对生活的热爱，对美好事物的捕捉。粉丝们的热情回应，也让我们看到了杨洋强大的影响力与亲和力。相信在未来，杨洋会继续以各种方式与粉丝分享生活，在演艺道路上也会不断突破，带来更多优秀的作品。让我们一同期待他的下一次动态，下一个角色，下一次惊喜。就像大海永远充满未知与魅力，杨洋的未来也必定充满无限可能。